大国外交最前线，大家好，我是康辉。今天我们继续和您一起关注法国总统马克龙对中国进行的国事访问。我们不仅是接机区博主，我们还是欢迎仪式区博主，见证过很多次国事访问的欢迎仪式。那这里呢是人民大会堂东门外广场，今天下午习近平主席就要在这里为马克龙总统举行隆重的欢迎仪式。那您是不是会觉得今天的欢迎仪式有点特殊，久违了，对吧？那您记得上一次在室外举行这样的欢迎仪式是什么时候吗？答案是2019年11月6号，已经时隔3年多了。那您记得上一次在室外举行这样的欢迎仪式迎接的是哪一位访华的外国元首吗？答案是，也是法国总统马克龙，那还是在他的上一个任期之内。这3年多来啊，世界变化很多，但是马克龙总统再度来到北京，再度来到这里出席欢迎仪式，相信他能够感受到中国人民的热情没有变，中国致力于推进紧密持久的中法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向前发展没有变。因为是在室外举行欢迎仪式，空间更开阔，元素也会更丰富。大家看，马克龙总统的车队经过的时候，首先在这里透过车窗，他就能够看到排列整齐的礼宾和旗阵。对了，昨天在机场接机的时候已经亮相的由21辆新款大排量摩托车组成的国宾车队，在今天的欢迎仪式上也会再次担任引领和护卫任务。总之，从各个方面各个细节上都能够让来访的客人第一时间感受到大国外交仪式的恢宏庄重和热情。欢迎仪式上当然少不了中国人民解放军仪仗队，他们将再次以严整的军容、大国的风范来接受检阅，并且会进行分列式表演。因为在室外举行欢迎仪式，场地更开阔了，所以仪仗队的人数呢比室内多了不少，达到了200多名。还有在欢迎仪式上必然会出现的军乐团，他们会进行行进吹奏表演。那这次在室外举行的欢迎仪式上，军乐团也有几个第一次。那么首先，当习近平主席步出人民大会堂东门来到仪式现场的时候，会吹响主席号角。那主席号角呢，是第一次在欢迎仪式上采用。同时在行进吹奏表演过程当中，会吹奏大家熟悉的歌唱祖国，而这个曲子呢也是进行了重新的编排之后第一次在欢迎仪式上使用。今天的欢迎仪式是欢迎访华的法国总统，所以军乐团呢会在两国元首检阅完仪仗队之后行进的过程当中吹奏起法国的马伦哥执政官卫队进行曲。这里呢是媒体区，中法双方的媒体同行们啊，都在为报道今天下午的欢迎仪式，还有后面一系列重要的活动做着准备工作。那昨天在机场迎接马克龙总统的专机抵达北京的时候，我们已经会师过了。那昨天在机场出现的法方的随行记者还只是一部分，今天应该是全体出动了。那这次呢，跟随马克龙总统来华访问的记者团队有60多人。那我们中方的记者有多少呢？只多不少。而且总台时政报道团队啊，这次还采用了一些新技术和新设备，像在那边安置的升降塔的机位，还有这边的摇臂机位啊，这在以前欢迎仪式报道的现场都是从来没有过的。所以今天晚上您一定认真地看一下新闻联播当中新闻的画面，一定更加丰富。好了，欢迎仪式就要开始了，让我们一起感受大国外交的风采吧。欢迎仪式之后，中法两国元首将举行会谈，还有一系列重要的活动，包括共同出席签字仪式、共见记者、共同出席中法企业家委员会会议的闭幕式等等。之后，习近平主席、马克龙总统还将与访华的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举行会谈。2023年4月6号这一天，无论对于中法关系来说，还是对于中欧关系来说，都是极为重要的一天。大国外交最前线会持续从现场为您带来最新的观察。